你好，欢迎收看《决策者》，我是王嘉玲。台湾早期被誉为是代工王国，那么很多的传统产业在这几年呢开始想要走品牌路线，但是呢在20多年前呢，其实就有一个家电品牌，它走跟别人不一样的路，它从一开始就知道要做品牌这一条路线，也闯出了不一样的名气。让我们欢迎飞腾家电的创办人齐琼玲，欢迎 Margaret。嘉玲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 Margaret 来。今天我们很想跟你聊聊，让我很好奇的是，以往我们知道说做厨具啊，做家电，可能他都是厨师出身，或者是说他本身就是在卖锅具的，卖出心得才来做这一条路。但是你很不一样哎，你是学英国文学的，那后来也做过工程，为什么会想要来进行创业，而且是走这个锅具、厨具类？我大学毕业之后先从事了一些就像你刚刚所讲的工程的行业，其他的行业。我刚开始并不是做锅具，我刚开始是做家电。你要知道哦，做家电所有人都告诉我一件事，你要是跟这个人有仇啊，你要鼓励他做家电。所以呢，我说打从我要创业，要自创品牌，尤其是家电，那是最艰困最不容易的，这真的都不简单哦。尤其一开始其实当时候早年我们看到那个80-90年代、其实台湾大部分的厨具哦都是从国外进口来的，或是我们自己自产自销，那不然的话就是代理进来，很少人是像你这样想要创品牌，然后甚至是卖台湾还卖到全世界去。对那我觉得比较好奇的是哦，你这么的喜欢您做的事业哦，包含家电啊、锅具等等，我相信你本人应该是对这个料理很有心得，我们一起来试试看。哇，今天 Margaret 主厨要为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料理呢？今天呢，我只是简单的带了比较简单的做法的料理，低险金。那低险金太简单了，您只要看过一次，你就可以在家里自己做了。待会再来跟各位报告。好，那我相信我们观众都非常期待，那我们就赶快来。好，那这个低险金其实非常简单。那首先呢，我们就用一个这么简单的一个烹调器具。这个本身它原本是在做气炸用的。但是可以炸物，可以，你看这多好用，可以烫青菜，可以煮面，然后可以穿烫，穿烫很多的料理。所以你本身就很会料理喽。没有，抱歉，待会再跟大家仔细的报告。我是从来不下厨的，你从来不下厨、连开个冰箱都要我的命啊！小时候家里头没有让你有机会可以展现一下厨艺。我是提供场地让同学来我家里做菜。OK， 然后我们负责大家一起去买菜，买回来自己一起做。但是那个时候的兴致不高，不太一样。现在我可是兴致很高，天天在研发，天天在创新，天天在创造一些颠覆传统的做法，就像这一道就是颠覆传统。首先很简单，你去菜市场，你买个2斤、3斤、4或者4斤、5斤都可以，看你们家里的人数，家里成员人数的多寡。然后呢，就这么简单。你这个锅子里面不加一滴水，不加酒，不加任何佐料。然后呢，把这个先吐完沙的辣，刚刚这样子，倒进来之后，用它这个锅子的锅盖把它盖住，而且这个锅盖也可以进烤箱。做之前我已经先给它火源打开了，那就是先给它调到最大火，最大火大约10分钟，10分钟前10分钟开最大火，等到我们听到这里面的辣开始在滴了，再滴它就会有声音。就会有这种声音出来的时候，我们再给它调到中火，中火再等10分钟，等它这一锅的辣每一个嘴巴都张开了，都张开以后，它就滴的差不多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把它拿出来，然后把险金
倒到碗里去了。好，我们这个等一下再来看。但 Margaret， 我忍不住想要替观众问一些问题。是的，你说你以前读书的时候啊，从来没有太多的机会可以来做料理，可以来做下厨。是。那以前你最喜欢吃的菜是什么？哎呀，我喜欢吃海鲜。喜欢吃海鲜。我喜欢吃海鲜。那我以前呢，同学呢，通常周末假日都会常常往我家里来，就是聚集，大家聚在一起。但是这个聚餐呢，是我提供场地，然后同学呢，大家一起去菜市场买菜。哦，所以不是你本人煮给他们吃，买菜回来他们做，那我们大家一起享用。所以我天生就是好客的人。那自从我开始创业之后，我从早上一大早醒来，眼睛一张开，一大堆事情等着我。我说我身上有一颗红心，所有的箭都在往我身上发，往我身上这个红心在射。所以一大早起来，我就开始一直不断的在排解问题，解决问题。中午的一个便当，我可以放到三更半夜才有空吃，可是那时候便当凉了，我只好到处的去找餐馆。三更半夜过了12点以后，公司内部人家不好意思那时候再来打扰我了。那我国外的厂商那个时候，像德国啦，我的厂商都是欧洲这边帮我 OEM 的厂商，过了12点以后他们也下班了，所以那个时候我才可以安安静静。但是我觉得我辛苦了一整天，我要犒赏我自己一下，所以半夜的时候我就会一个人开着车子到处去找，还有开的餐厅。很少吧，半夜应该都找不到了。那个年代可能还有，现在就更少了。对，所以大概半夜那哪里有餐厅，我最清楚。就会到处去找夜猫族。夜猫族，看你工作女强人，你每天这么忙，你在做疗愈的时候，你得到什么样的疗愈？非常好。我现在呢，我觉得我应该。从踏出校门，我就应该要走这一行。我所以是被企业家耽误的大厨厨神。我觉得我最近，尤其最近越研发越有心得。甚至呢，我不只是创造了那些我们飞腾会馆那些，就是我开课那些菜单以外，我最近又不断的创造了更多的养生料理。可是这些养生料理，我欢迎全天下每一个人都来报名，你要吃吃看什么是好吃的这些养生料理。通常外面大家都会说，你所有只要谈到健康，谈到养生，东西保证难吃。但是你还是没回答我，所以你在料理的时候，你在想啥？我在想安怎会变较好吃，怎么样变好吃？有，这样不会压力很大吗？这样有得到疗愈吗？No， 你就会觉得说，这个东西我煮一煮之后，然后就请公司同仁大家来品尝一下，然后我就看着你的表情，你吃下去那个时候的表情是怎么样？哇，每个人眼睛瞪很大，哇，太好吃的，不油不腻，所以你进步的动力其实是来自大家的赞美跟掌声鼓励。对啊，就像麻油鸡，他说，我们公司同仁每个一喝，他说，哇，这个比我妈煮的好吃。所以后来长大之后，因为你的创业的关系，你开始有机会可以在家里头自己来料理。你觉得有没有抓回一点温暖的感觉？我告诉你我刚刚就是在求学的阶段，我都会把同学找来家里，然后聚餐，自己做菜，自己去买菜。后来创业之后，忙碌到没有空可以就是这样呼朋引伴的来，这时间太奢侈了。对，所以到后来呢，等到我已经这个我们飞腾家电越来越稳定之后，我开始也会再邀请一些好朋友来我家里聚餐了。那个时候的聚餐，我有一台 BBQ 很棒，我喜欢去BBQ 上面去买最好的羊排，买一些我都跑到那个卡玛店，半夜2点特地跑到基隆去啊。可是那个一买太多怎么办呢？一买都是一大箱，然后量都很大。我家里有3个冰箱，
我必须把它整理好，全部都塞满分装。对，分装之后塞满。可是完了，我本来是要请，就是一场一场可能几位朋友来吃的，结果冰箱里这么多菜怎么办呢？这吃不完，那要吃几年呢？我就开始不断的就会邀约其他的朋友来了。所以我也好奇啊，就是你要跟朋友聚会什么的，其实现在餐厅都很方便啊。你觉得到餐厅去吃饭，跟你在家里头大家一群人一起自己料理，不太一样。这个差别在哪里？哎呀，那个煮出来东西的口感就不一样了。感受度呢？感受度当然大家喜欢来，因为这个外面吃不到的料理呀。哎，声音很大，要不要来看一下？对，有，还没好，还没好。现在把它调到那个，可能待会你要看它的嘴巴哈，全部张开。全部张开，全部张开，所以任何人都会这一道，应该没有挑战性。你只要看一次都会。我做的料理太简单了，对，好香哦，对，味道是有那个味道出来味哈。我做的每一道菜，天哪！所以你觉得，要做出好料理，除了器具当然要好，你觉得食材，你怎么挑？你有没有一些 pebble 可以教大家？我都请我们公司同仁哦，他们自己随意，然后呢，青菜不用拿一摊，你不好的食材进了这个锅子，进了这个烤箱，我告诉你，它就是全世界最棒的。我曾经有客人跟我吵架嘞，他在下面看，然后说，老板，我跟你讲哈，我家就是买你那台烤箱，为什么？你看好香哦，对啊。再一下下，等它嘴巴全部张开，看起来还没全部张开。对。像你做的料理啊，给这么多人吃，有没有曾经你跟他分享过一位，真的让你觉得？我刚刚有一件事情想要跟你先分享。好啊。就是有人说你那个猪，你怎么喂？你喂了它吃什么？我问了他吃什么？猪不是你养的。我说我不会养猪，我做菜都很，你看我笨手笨脚这个样子，就是个不会做菜的人。我哪有本事养猪？你们安尼跟我骗？你这吼，我就是用你的烤箱，但是你做的叉烧肉跟我自己做的叉烧肉味道完全不一样。我那个猪吼，我觉得很迷，你知无？你在哪里吃胖？你到底为了他吃什么？我告诉你啦，我随便买的啦，但是我为了他吃什么？我为了他喝我进口的杏米酒啦，我为了我自己进的醋啦，给他刷一刷，然后给他刷一刷，让他表皮的那些醋啊酒可以渗透进去，其他什么都没加。其实很多人做生意哦，你会发现还是毕竟你在商言商，大家还是要控制这个成本。但 Margaret 比较不一样的是，他很坚持品质，不管你是这个锅具也好，或是食材也好，为什么你觉得会把品质摆第一，成本放后面？刚刚那个方不方便，我再把它陈述完整。好啊。刚刚这位客人呢，第一个问题，他觉得我这个猪一定是我为了他吃什么才可以，比方说给他关在冷气房里啦，给他 massage 啦，哎，然后对，然后给他吃吃的什么东西才可以，一点腥味都没有，这么香。然后呢，好，这是第一个问题，他叫我不要骗他，我说真的不是我养的，你随便。那但是你要买一个锅子回去，因为他告诉我他另外一个困扰是。来的吼，也以为碰咖整个烤箱里面都是油。我说这个吼很简单，我已经有太多客人，我因为开这个课程，我才知道你们的需求。太多客人跟我讲他的困扰了，所以呢，我就拜托他带的。这也是后来我从来没做菜的，太多人每个人都跟我讲同样的问题，我就要去解决啦。客人不会用烤鸡旋转棒啊，客人有的客人他说你的烤箱。同一款，我给你买三台。我女儿、我儿子家全部都是用你家的烤箱，但是都会碰到油类嘞。啊，今嘛被安装，我也在客厅啊，你赶快清清啊，看清洁费多少，我给你好吗？我想这些故事真的要分享会讲不完呢。是的，然后呢，我就教他们说哈，就是拿一个那个单饼锅，然后放到这个烤箱里面。你看我这个是食盐用的，我已经天天都在烤，每一场都在烤给同学吃的，里面三层肉、叉烧肉、鸡鸭鱼肉什么都烤，哇，你看一滴油都没有，很干净哦。对，这个要好了吗？我看它都开了。好，对，差不多。好，
可以打开了吗？我来试试看喽。哦，对，味道很香。哎，对，它的味道出来。我跟你讲，我另外一道菜哈，那个叫做五行会白术。嗯，我告诉你哦，我觉得这个有点汗颜，觉得说，哎，这样子做这么简单的菜，会不会觉得太没有啊什么特色啊？没办法展现厨艺。哎，每个人一吃之后，哇，整场的人每个人一直跟你比赞。比赞，其实你真的获得很多成就感。哎呀，好吃，好吃，好吃，太好吃了！好，那哦，哇，我的眼镜，哎，起雾了，起雾了，哎，是是是，哎，我们先放这边。好，对，我是什么都看不到，雾蒙蒙的，什么都看不到。哎，是边，好，我全部都打开了。其实我们刚刚那这样子就 OK 哦，不到20分钟的时间。哎，是的，是的，那我们就可以把它。倒出来，拿出来，不用，哎，这个直接，哦，把它放到这个盖子上面。你看，哇，这个颜色多漂亮！真的耶，都打开了，哎，乳白色。所以只要这么短的时间就可以了。对，你不用像那个哈网络上那么麻烦。对，这个而且它，你还可以拿来炒九层塔，然后可以来下酒，那么这个我们就可以把炉子关掉啊。然后这一个，我们就可以把它盛出来。哦，你要直接倒过来。其实我们今天用的只有2斤呐，我们有时候低3斤、4斤都，这个锅子都还很好，很棒。哦，你看，低这个显斤是你平常自己也会使用哦。我开课，我当然要喝最大碗哦。那个同学喝这个，我是喝大碗的。哦，是是是，这个固肝，然后保健。你其实你工作女强人，你也蛮懂得照顾自己的身体。好东西要自己喝，自己一定要享用啊。好，我要活得久，你们才会，你们才能保有健康。好，那帮我们介绍一下。是是是，你看，哇，这个颜色多漂亮。乳白色的。一般如果说我们不是用这个锅子，我在家里头，我得要滴出这一碗显精，我大概需要花多少时间呢？正常哈，你如果说用电锅啦，其他的烹调器具时间蛮长的，时间蛮长。那尤其是鸡精的，哦，其实今天是没有带低鸡精来，那个你过来我那边喝，哇，那个这观众看不到的。是的，是的，你这个哈可以尝尝看，对，尝一下这个味道。好，你试一下。好，这个味道。多鲜甜，你再用一个，我们一起好了。而且哈，它凉了以后，它不会有腥味哦。对，它一样的好喝哦。我们可以把它摆在前面，让大哥可以比较好带话哦。好，很香哦。好，对，是的。我说你出去外面哈喝酒啦，我们这是养生，对不对？品尝这个养生的料理，品尝这个鸡精，品尝这个鲜精，你看。我们来品尝一下。品尝一下，又好喝又好吃，打破了哦，健康养生就不等于美味的迷失。它非常的浓郁，很浓郁。很短的时间就可以。我没有给它加任何这样的效果，但是真的，这个什么叫做原汁原味？你应该从来没有想过，从小我不会料理，然后没有人教，是啦，然后现在变成这么会料理的，而且每天都在想东想西，专家，就在想东想西，我要用什么试试看，我用什么再来研发一下，这个东西，所以我告诉你，我那个烤鸭，每个同学都说哇，比什么樱桃谷，比什么天厨，比什么什么，讲了一大堆名字，比他们都好吃。所以你当初创业是为了这一天吗？让大家称赞你是厨神？是是是是是吗？是是是。OK， 不过其实早期我们也知道，台湾还没有这么崇尚健康料理之前，大家比较是大火啊，然后用比较高油高盐这样的料理方式。那你怎么样让欧洲这样子的产品可以在我们台湾市场上成功占有一席之地？哎呀，我告诉你哈，创业就是一条不归路，而且是非常非常艰辛，这是无法避免的。但是你这个要有恒心，要有毅力，要有锲而不舍的精神，最重要要有变通的能力，要有协调能力。我常常在我们公司里跟大家分享，我说一个人
最重要的一件事就是你要有解决问题的能力，你要有协调能力，是，你要是有这些本事的话，你就是这一辈子就是一个很成功的人。那个时候大家都会觉得说想压低成本，那可能是西进到中国去找这个劳工，相对是成本比较低，或者是到东南亚，但你很不一样，你跑到欧洲去了。早年我不会刻意认为说你就一定是哪一个国家它就一定是最好的，我觉得土耳其可惜它有个土字，所以大家认为它会很土，不见得哦，它有一些有一些产品，有一些东西还是在整个欧洲来讲是最好的。所以那个时候你几乎是拎着几卡培修啦，全世界在找这样的职人跟你合作的伙伴。我说我的鞋子啊，底部哈已经换了好几层的，好几次的那个底部都被我磨破了，踏遍全世界。我是 made in Europe， made in Germany， France， UK， 但是呢，它的品牌是台湾的品牌，只是我在世界各地我都有注册。对，那所以说这个打自己的品牌呢是很艰辛，是很辛苦，固然没错，但是你与其作价去代理别人的品牌，我觉得那个是没有根的。你如果你卖得好，你本来就应该的嘛，对不对？然后呢，别人就会来跟你争食，会来跟你抢这个代理权。你如果做不好，那更应该把你换掉啊，换一个可以帮我的产品能够行销得更好，能够卖得更好的人来做代理商。但从头到尾你没留下什么。是的，所以台湾有很多大品牌其实每年都在换代理商。您觉得是可惜的？我觉得没必要，没必要这么做。但是你也没本事可以自己去自创一个品牌，因为你这些行销，你这些广告是要烧很多很多钞票哦，可是你烧掉之后还不见得能够扶植得起来这个品牌哦，这个是不容易的哦。做事情就要掌握要害，我当时做很多行销广告，其实很多媒体人都蛮佩服我的，他说还好你去专心做你的你的产品，你要来跟我们分食这个广告行销的市场，我们大家都会没饭吃了，都会被你打死哦。Margaret， 我想问一下那个时候你的确是踏遍了全世界，找到您觉得可靠的伙伴一起来做出这样的产品。是。那后来我也觉得非常好奇的是，早年台湾人买这个家电啊、器具等等，我们会去传统的连锁店，或是甚或是到一些五金行等等的这些通路去买，不会到大卖场去。那你选择的是您自创了这个品牌，你直接要把它推到百货公司去，怎么样让百货的这些顾客群可以直接接受一个相对陌生的品牌？是的，你这个所以说你的眼光要精准，然后你的行销的手腕手段要正确。你要知道，你打一个广告，我通常所有的广告我要嘛就是这整个封底，整个全部都要是我的，报纸头版下面的实权背板都是我的，然后呢，我不会像密密麻麻一个一个一个好像那个杂货店一样这样去就是呈现了花花绿绿的一个广告版面，我都是像 Chanel， 像 Hermes，整个版面就是我的。所以其实一开始您就定义你的品牌是走精品路线。对，是个，所以这个东西呢，你的品牌的一个诉求就已经被定位出来了。我们同仁说去客人家去帮他们装炉子的时候，他们就说哎呀，他老婆最近在追剧。追什么剧？是韩剧哪一个剧？哦，不是，追你老板的剧。每天都想要看说要做什么下一道料理，对，每天要上去看。然后呢，她就叫她老公去买这些菜来照着 APP 做。
是我们也谈到，其实所有的这个家电都是必须要面对到一件事，是售后服务。对，客人一定会回来，碰到有问题都会找你来帮他解决问题嘛。是的。那其实后来你也制定了一套蛮完善的售后服务，您怎么样去制定它？我跟你讲，首先你的品质够好，售后服务就少，问题就少很多。那家电这个东西是具有危险性的，你有没有看到电视上整天一天到晚，他自己电视机会自燃，饮水机也会自己爆炸，那个吸那个什么，所有的那个什么那个家电摆在厨师机啦什么那些东西，自己莫名其妙自己会自燃，然后自己爆炸，是不是？为什么？就是品质上的问题。那你这个东西就要重视品质喽。那你要重视品质，当然它的成本就高啦。了解到品质这个事情很重要啊，是你从小你觉得是你的生活态度，还是说原生家庭带给你？就是说我个人的生活习惯哦。就比方说，其实我到欧洲去出差的时候啊，我很喜欢给自己犒赏一下。我就会喜欢去。我很喜欢鞋子，所以各式各样很多我没有穿过的鞋子，但是我喜欢收藏。但是我买的鞋子绝对是很好穿的，非常舒适的，但它都不贵。欧洲其实有很多衣服鞋子这种东西，其实并没有你想象中那么贵，但它品质非常好。这是你与生俱来的一些习惯，我讲究它的品质。你鞋子一双，我常常讲，我一双鞋子可能可以穿几十年，然后底部已经那个皮很好哦，可是底部已经不知道换过十几次的那个底部都被磨到平了，对，所以呢，品质是很重要，你不要给地球制造垃圾。品质优先，也才能够保有你的商誉。其实从20多年前，您就下对了这个方向哦。其实啊，品牌是一路越来越茁壮，越来越好。但是过去3年多，疫情真的是各行各业大家都觉得好辛苦。这段期间，辛苦，我们也有感受到吗？有，但是我觉得蹲得越低，你才能跳得越高。我利用这3年，我做了好多事情。以前呢，我咻一个人就飞到欧洲去，咻一个就出国，常常见不到人影，对。但是这3年因为疫情，我不想出去被隔离，我也不想回来的时候被隔离，然后要坐月子就要出去一趟，就要坐月子1个月，所以呢，我好好的在原来的岗位上整顿。大整顿内部人员的整顿，卖场的调整，还有最重要，我做了2件事情，我觉得对我们飞腾未来是非常有建设性，而且有很重大改变的2件事。一个就是我做了我们手机的 APP， 我意识到现在卖场的来客率很差，大家尤其疫情又更不敢去了，你未来是走电商的这一条路，开始转线上了。所以我在利用1年的时间建立了我们的 APP， 是 Enjoy 先做，第2年再做 iOS 的这个系统，现在已经回到以后了，就是像我们过往习惯实体门市消费的客人，是有回去吗？还是说现在比重线上线下？我觉得啦，我调整得非常好，感谢老天爷让我意识到这个危机，让我意识到我必须调整脚步，所以我接着做了飞腾会馆。我研发了这些，像刚刚跟您提到的低基金低险金，然后那些养生料理，这些是我无意间发现我的烹调器具办得到，别人办不到。是我一天到晚我在开课的时候跟同学讲，今天这些菜别的道具办得到，我没有什么好在这边戏弄的，我太丢脸了，是不是？这些东西我一个不会做菜的人，但是我选对了道具，我选对了它的烹调的一些一些，就像酒啦醋啦这些来增添它的风味，让我创造出过去大家都想不到的一些好料理，养生料理。那很显然这一场疫情其实对你来讲反而是一个重新整顿更好的一个时间点。可是我们看到疫情期间我们说3C也好，家电也好，是
因为一开始大家都太紧张了，拼命的囤这个库存，也就是让去年一整年大家都在消化库存去化。但是以家电来讲，去年的确是比较淡一些，您也感受到吗？我是鸭子划水，但是我做事情是很有节奏步骤的。像我在研发这些新的料理，我的 SOP 我抓得很精准，你要几克的什么东西，几克的什么什么要先下，什么时候下，什么时间你要观察什么东西，它的味道出来还是它的颜色变鲜艳了怎么样，我都是仔细的观察入围之后，我把它做成 SOP。 是，然后呢，这些东西对我们的学员来上课非常有帮助。那你今年怎么看哦？2024年，很多人说这些库存去化应该已经差不多了，所以那个消费者消费力道开始会出来。你怎么看2024年一整年家电市场的变化？当然，别人我不晓得啦。对，但是我们在同行当中，一般的百货卖场其实来客率越来越差，购买率越来越差了。这个一定自己要调整脚步，但是现实面来讲，我说那我们是属于厨房类家电，是不是一般的什么电视啦、冰箱啦或什么其他东西，我们都是厨房类的家电跟锅具。刚刚你有提到一件说锅具是我后来后起之秀，急起直追，它现在我们的锅具是比我们的家电还更厉害。对，那这些东西呢，我觉得我们调整的脚步是利用我们的 APP。 我觉得这个做法我做对了。第二个是我的飞腾会馆很漂亮，欢迎您过来参观。我们飞腾会馆不断的在开课。飞腾会馆，我们先第一个步骤，把过去就有的几十万的购买飞腾的爱用者先找回来上课，让他们可以正确的使用飞腾的这些烹调器具。对，让他们知道原来这个锅子跟别人的差异是这么大，某种程度也是可以增加这顾客的粘着度。我跟你讲，尤其我的那个 APP 的粘着度最高。是，我们客人来我们飞腾会馆之后，他回去想要学着做，刚好我们有拍这些我研发出来这些菜色，然后有拍了之后，那么他在 APP 上面可以用那个放大镜去搜寻啊菜头柜，他菜头柜就跑出来，低筋筋就跑出来，什么菜就跑出来。所以呢，我们同仁说去客人家去帮他们装炉子的时候，他们就说：“哎呀，他老婆最近在追剧，追什么剧？是韩剧哪一个剧？哦，不是，追你老板的剧。每天都想要看，说要做什么下一道料理。对，每天要上去看。然后呢，他就叫他老公去买这些菜来，照着 APP 做。然后呢，我的客户会请他的小孩，请他的老公来我们会馆，请他们教帮他装 APP 所以我的 APP 的连着度是非常高的哦。当时我们在做这个 APP 的时候，我们那些共同参与的人员就在想说，这个东西大家都会有一个错误的迷失，这个以后我们要怎么样让人家愿意给我们加？我说你再给他礼物怎么加，他马上给你删掉。一定是要有用处，对他有帮助。所以我说这个交给我，你也不可能再东山再起了。所以这中间不是大家想象中。我说我如果要写自传，如果要拍连续剧，我可以拍很长很长很长，我每天都有不同的故事可以讲。然后呢，我说我的人生的历练跟故事啊，你活20辈子、30辈子都不曾遇到，在我身上通通每天都在发生。
现在职场上，你看很多年轻人，你应该都知道职场的一个情况，就是普遍问题是薪资成长停滞了。那开始这几年，我们也注意到说疫情的关系哦，好多人就决定我要自己出来创业，跟您当年一样。那您觉得一位我相对比较容易会成功的创业家，他需要具有什么样的特质？我觉得创业不容易啦，你要有很坚强的意志力，你要锲而不舍的精神，然后像我刚刚所讲的，你每天会面对不同的难题，然后你不会挑战，你要有解决问题的能力，你要有协调能力，对，变通能力一定要够，否则的话谁不想赚钱啊，是不是？这对年轻人来讲会是很好的建议。我也不是一个就是贪图要赚钱的人，但是只是我的个性里是不断的在解决问题，是不断的在挑战所有的困难，然后每天面对这些问题，我总是想尽办法竭尽所能的去排除，去克服，去协调，就是一直我觉得老天让我这辈子第一个一定要对人类有贡献，第二个让我在学习，怎么样学习一把功夫，让我常常讲啊，我说我说我是全世界最歹命的老板，但是感谢老天爷让我在学习解决问题的能力。那我这辈子做的很多事情，包含做这些养生料理、健康料理，做这些对人类都是有贡献、有帮助的，让大家可以少用健保卡，可以不用健保卡，可以长命百岁。我说哦，这个就是要积德积福，留着下辈子用，是不是？对呀，那你自己本身的个性一定要有这些条件在，否则你可能任何一个小小的问题都会把你击垮，你可能就倒下去了，你也不可能再东山再起了。所以这中间呢，不是大家想象中，我说我如果要写自传，如果要拍连续剧，我可以拍很长很长很长，我每天都有不同的故事可以讲。然后呢，我说我的人生的历练跟故事啊，你活二十辈子、三十辈子都不曾遇到，在我身上通通每天都在发生，都在处理问题，都在解决问题。但是你一定要能够去面对他们，才能一一的去挑战、克服，去克服、去挑战。那公司其实从无到有啊，走到现在将近要30年，哎，真的不简单。是的，如同您说的，一路走过来，点点滴滴都在自己心头啦。是是。那即将迈向30年，你有什么样的愿景或下一个阶段的目标？哎呀，就是吼，还是一样。我觉得每一个步骤、每一个阶段，我觉得老天爷都有付给我一些任务啦。当然我觉得现在更有应该说我更有兴趣就是做这些料理了。对一个从来都没有摸过面粉、从来没有切过菜、从来没有下过厨的人，但是我最近呢每天都在研发新的料理，研发新的料理，这些可能是已经大家有固定的一个想法，或者认为这个东西本来就该这么做的。我觉得我的好处是比较不受限，比较开放式的，会突破，充满弹性，对，会不断的突破，不断的变通，不断的愿意去试试看。所以每次我在试一些菜的时候，有些很会做菜的同仁就会说啊，老板你那样子不行，那样子不行，这样也不行，那样也不行。我说试一下嘛， nothing lose， 你没什么损失，顶多我们再重新做一次嘛，是不是？然后我说我在做 cheesecake 的时候有多少名师，我要用我的锅子去烤。他说老板那个不行啦，你到时候不没有办法脱模，会有问题的。我说我也是跟老师跟他们情商一试之下，哎呦好吃到不行，同样的配方、同样的步骤、同样的人在烤，不同的烤箱、不同的这个锅子当烤盘进去烤出来，竟然味道可以这么棒、这么好。哇，我就是充满了创意，充满了这个研发的精神，我愿意去挑战，我愿意去把一个东西稍微做一些调整跟变通，出来结果大不同。
看来接下来的10年或是5年，我觉得三位观众朋友有机会看到 Margaret 变成一位厨师哦，名厨，这都是可以让我们所期待的，是不是？今天真的非常谢谢 Margaret 跟我们分享这么多。其实人生不一定要替自己处处设限哦，你可以充满弹性，你会开创出更多的不可能，还有可能。是的，非常感谢你，也祝福您跟飞腾。谢谢谢谢，感谢感谢。好好，决策者，我们下回见。我的座右铭就是不断的创新研发，颠覆传统。对一个从来都没有摸过面粉，从来没有切过菜，从来没有下过厨的人，但是我最近呢每天都在研发新的料理，研发新的料理，这些可能是已经大家有固定的一个想法，或者认为这个东西本来就该这么做的。我觉得我的好处是比较不受限，比较开放式的，会突破，充满弹性，对，会不断的突破，不断的变通，不断的愿意去试试看。所以每次我在试一些菜的时候，有些很会做菜的同仁就会说，老板你那样子不行，那样子不行，这样也不行，那样也不行。我说试一下嘛， nothing lose， 你没什么损失，顶多我们再重新做一次嘛，是不是？然后我说我在做 cheesecake 的时候有多少名师，我要用我的锅子去烤。他说老板那个不行啦，你到时候没有办法脱模，会有问题的。我说我也是跟老师跟他们情商一试之下，哎呦，好吃到不行，同样的配方，同样的步骤，同样的人在烤，不同的烤箱，不同的这个锅子当烤盘进去烤出来，竟然味道可以这么棒这么好。哇，我就是充满了创意，充满了这个研发的精神，我愿意去挑战，我愿意去把一个东西稍微做一些调整跟变通，出来结果大不同。